下午的3:03，记得跑到四福建的淮河南路四福建好吃鸡肉，来这边叫个鸡肉饭，你看一盘鸡肉，再加一碗饭一碗汤，这样才50块钱，50块钱非常便宜。记得那边吃了40多年了，在台北的淮河南路西门町这边淮河南路好吃鸡肉50块钱。今天环球邮报的台北美食就报道这个。